我国的电子和非电子出口双双下跌，导致五月份非石油国内出口连续第三个月下滑，同比跌幅呢近16%。但是经济师却不认为前景因此黯淡无光。今年五月，我国非石油国内出口同比萎缩15.9%，这虽然比彭博社的中位数预测稍好，但已经是连续三个月出现双位数萎缩。分析师相信，除了因为去年同期的高基数效应，中美贸易摩擦持续升温，也让外部环境充满不确定性。集成电路和部件、磁盘等电子产品出口萎缩，导致五月的电子出口同比猛跌31.4%，是非石油国内出口表现欠佳的主要原因。非电子出口同比萎缩10.8%，跌幅同样扩大。然而，经季节调整后，五月的非石油国内出口环比增长6.2%，扭转了四月的跌势。经济师相信这是触底回弹的迹象。If these signs of bottoming up continues, then I think we can expect, better gradual improvement in the second half of this year or towards the later part of this year. 在十大出口市场中，除了美国之外，其他市场的出口都下滑。经济师指出，中期来说，美国也可能到东南亚市场寻找替代货源，进而提振本地出口市场。